家好，欢迎来到第二季饭店。没错，完全不一样的风格，这边比较年轻一点的氛围，给大家看一下饭店的样子，蛮赞的，很纽约的感觉。你猜猜我们今天住几楼？我们上一间是住17楼嘛，这一间呢？你觉得？因为我这次还特别定了说要高楼层。好，给你看喽。29楼 ，Let's go up。它的这个楼层多到就是键盘哎。我们是住最高楼哦。哇塞，它已经好期待哦，我要疯了，我现在非常的期待。好，现在要进去了。OMG 太夸张了，好夸张，好爽哦！景色真的好逼人哦。到了下午之后，那个光出来了以后，好赞啊！出来玩了，爽吗？爽，超爽，超级爽！我们现在这一间饭店呢是在哪里啊？哦，在那个31街这边。然后我们现在要去逛街，等一下逛完街要去 K Town 吃饭，吃完饭再去逛街，就这样。今天一整天都这样。道理道理，来 Dover Street 逛一下，这边有一整区的古池，然后都是一些比较精挑细选的货色，就是有比较那个 drama 一点的东西，很猛。有时候来 Dover Street 不是为了要买东西，就是来欣赏一下不一样，看到不一样的商品。哎，有这个安室奈美惠的靴，你要不要比比看？你完全可以耶。你不是人称那个吗？插画界的马士利吗？喜欢这边，就是它每一个空间都有不一样的设计，然后都弄得很特别。刚刚逛完街，现在在那个 Macy's 这里。哇，这里今天交通真的是好乱啊！乱，超乱。头晕了吗？什么都每次进来头都超晕，因为那个香水感觉是用洒水器在洒，好浓。该买的都买完了，现在不外乎就是那个晚上吃吃饭的时间了，又是亚洲菜。今天要去吃的呢，是我非常喜欢的韩国料理，然后它是卖很多豆腐堡那种，然后它的豆腐呢都是手工，在它那个后厂手工做的，现做豆腐，现做。它就在 K Town 这里35街，好像很多人在等哎、欸，我要疯了，一个小时等待，回来餐厅了，还在等哎、欸，还有多久？应该几分钟吧。这是米酒。好米哦，好喝好喝。我喝什么？白慕斯，白慕。是什么啊？韩文是什么？马西烧哟。闪光。节瓜牛肉煎饼。好吃哦。怎么样？这个我们没有，我没有点过，我没有在其他地方吃过这个口味，节瓜牛肉，所以是好吃，推荐吗？很好吃，有点像美式的那种风格，很好吃啊。我最想念的就是它的这个泡菜豆腐锅，它的豆腐真的非常的好吃，很手工。如何？马西手摇，马西手摇，开心吃饱饭呢、欸，好爽哦，好爽哦，真的是我很怀念的味道。它所有的一切都很棒，而且味道我觉得都没有变，想了一副我好像吃过所有的那个韩国料理一样。但这间真的是我觉得最棒的豆腐堡，韩国豆腐堡。现在要去吃甜点，然后也是一间我很喜欢的冰店。到了，幸福的滋味，好不好吃？
吃。这间很赞吧？马西手哟，茶味很浓。你点的是什么口味？伯爵茶。杨，你点的是草莓。草莓。草莓。草莓，就是很好吃的草莓的味道，挺好吃的。是来到时代广场了啊！ Times Square 真的是不管来几次都会被震撼到跟感动到哎！哇，灯红酒绿，形形色色，真的很棒。西瓜甜不甜？回到饭店的房间，然后晚上的景真的是更加的不一样哇！对面那边是别人家哦，好清楚，很清楚，很赞。纽约的夜景尽收眼底的感觉，准备要来洗洗睡。也没有要睡，要工作一下，因为还有很多工作还没有完成，所以要赶快加紧脚步。晚安啦，早安，给大家看一下窗帘拉起来的景色。哇，太夸张了这个。今天又来到 SOHO 啦，我早上睡非常的晚，不是，甚至不是早上，我已经睡到下午一点多，睡了回笼觉，太累了，不知道在累什么。然后今天 Brian 想要逛街，我们就来 SOHO 转一转，但没有特别转，没有特别有什么目标，就是来晃一晃，晃一晃跟转一转是一样的意思。要不要在我们三星里转一转？转一转。先去那个阿楼买前几天没有买到的东西，买了一些运动服，然后主要是有买这个绿色的，上次没有买到。刚刚结账等好久，他们赚超久，他们很会，我觉得他们就是这边的人都很会聊天，然后跟很乐于跟大家跟客户聊天，这样就是很友善很热情。服务业，他们这边的服务业都这样子，很轻松，很亲民，也不在意排大排长龙。然后也不管你买多或买少，就是对你都一就是一律的都是友善这样子。他们刚刚甚至在大唱歌。对，我们现在要继续转一转，继续晃一晃这样子。最近 Diesel 就是很红嘛。换了设计师，现在来逛一下。我现在在找朋友的生日礼物，然后看到了这个，觉得非常的可爱，这是目前时下最硬的款式，但是它没有黑色的，所以我在想说到底要买这个小的还是买这个，因为这个好小哎、欸，霹雳腰包，因为这个连手机都装不下、啊、怎么办？我们又回来这间鞋子店，因为要带 Brian 来逛一下。 Go go go， 怎么有马来摩鞋啊？你干嘛自己破个鞋？明明是我发现马来摩鞋，你可爱吧。你要不哎，这是你跟这品牌联名推出的商品吗？不是。试穿当中，他的鞋子真的很可爱。它的白呢是有一点奶白的颜色，然后旁边有这样一道线条，我觉得还蛮简约，但又有一点特色。怎么样，穿起来感觉？很赞，很赞哦！而且现在有在打折。真是个店员人好好哦 ，nice guy， 非常好。我那天来的时候在打折，然后他说他昨天没有上班，今天他来上班的时候发现已经没有折扣了，但是。我那天有跟他约定说我会带我朋友来，所以他还是给了我们折扣，好暖心，人超好。累啦？没有，很好。我们刚刚跟 Brian 分开了，他要去跟他的朋友们吃饭，然后我们来到上西区，要去吃
印度料理哦，都长一样，超怀念的感觉，超对啊，这蔬菜饺好像在番红花，台北那个番红花印度餐厅也有，那比较小。嗯，这个蛮巨一个的。你是不是遇到了什么困难啊？我不知道怎么下手。你会直接啃，但应该会超烫哦。烫死！哦，我切开了，切开了。好吃吗？好吃，好吃。沾个酱。日常发挥，日常发挥。我们点超级多。有一个是鸡肉的沙拉，然后还有蔬食的哦，鸡肉的咖喱啦，然后蔬食咖喱跟原味的饼，还有蒜味跟 cheese 的，他们的饼都超级好吃。开动开动，他的这个鸡肉咖喱啊，真的是我来这间店的重点。嗯，很好吃，你赶快吃。有辣是吗？不会。没有到很辣，一点点。而且我们选的是比较有奶油味的，对，鸡肉咖喱。有来上西区的话，真的很推荐大家来这间 Swagat， 很好吃的印度料理。反正就是咖喱跟它的饼都千万不能错过。吃饱了，超级的满足，超赞超赞。今天有一个很重要的，今天有好多个重要的行程，现在要去看路易威登在纽约的200周年特展，赞嘞，超赞的，好值得来哦，有够 fancy。下一个行程呢，要去这个大楼，很高很高的大楼的楼上的观景台，看，不是高空弹，去看纽约的景色。这边会发这个球鞋鞋子的护套，要先穿了才能上去。现在要先拍脸，但不知道为什么，哇哦。电梯好猛哦，一个不知道要通往哪里的感觉。呜呜呜！哇靠！91楼的景色啊，好猛哦！而且它的上面天花板跟它的地板。都是镜面的，加强那个空间感。这边还有一个球球池，他们有用了很多风的样子，让球会这样飞起来，很像在打排球。这很赞。我们现在要去它的3层，不知道还有什么等着我。花招。对，它这边花招百出，哎，很厉害，都弄得很用心。还有外面呢，纽约超高的。住宅豪宅，然后后面有中央公园，怕吗？怕死了吼！离开那个观景台了，踩在地上感觉真好，会不会太夸张？我是需要在地面上的人，很舒服啊，刚刚很有风情哎，害怕，现在要去哪？现在要准备去吃饭，到了耶。发现这次都还没有来吃，开吃，这次没有点那个 cheese 薯条，因为有人不喜欢，没有不喜欢啊，对啊，这是你的吗？哇，你这是什么？你今天是恶鬼上身是不是？好厚一个，还有客制款可以加培根，可是你这已经很大了耶，你这个里面已经有蘑菇加蘑菇跟肉，然后你还要培根，因为我上次只吃到蘑菇，我觉得不够过瘾，好厚，有点咬不下。
大嘴吃四方。哦，一样爽吗？嗯，什么？肉的表现比在伦敦的好。当然。嗯，伦敦那个死样子。没有，没有，好好吃哦！然后这边的肉真的特别好吃哦，发源地。到剧院了，现在要赶快进去。辣哦，辣哦！换一双，辣哦！超级好看，完全震惊我。你是不是都很想穿那些服装？我刚刚已经上网订。很想穿那一双 Kinky Boots 吧，它整个气氛都好棒，然后群众的气氛也非常棒，整场都非常的嗨，超好看。我们现在要走路去吃早午餐，又是早午餐。早午餐怎么了吗？就是这一间很可爱 Godry Godry 的店。Beside me, I don't mind when it's just us two. That corner coffee shop we like to go. Late night walks with you to take me home. 我觉得那间早午餐店 always 不会让人失望，从不让人失望，好好吃哦！而且它的那个牛排啊，明明那个牛里面都没有一点油的感觉，但是吃起来却很嫩，超嫩。等一下要去一个期待非常久。感觉会是一个又赞又可怕的行程。你的脸紧张吗？是不是很紧张？恐惧大于紧张。这台就是我们的直升机。我现在要准备起飞了。太值得了，而且天气非常的好，我们真的是太幸运。我上去就没有那么怕，其实一点都不可怕啊。然后所有的景色就是完全没看过的，就是电影里会出现。没错，我们刚刚搭 Uber 啊，发生很多荒谬的事。是，我们原本要直接去 Brooklyn， 但现在还在曼哈顿，然后慢慢的要去走大桥。Where we fall in love.I don't know what I would do without you, because all I need. 这一次上来，我觉得人没有上一次来的这么多，还不错。刚好是傍晚，整个天色有一点点夕阳的感觉，还蛮浪漫的。还觉得很可怕吗？一开始不怕，但越走越怕。但你的嗓音怎么有点卡住？因为我刚刚不敢讲话，就很紧张。而且到底有多怕？怕我怕。晚餐时间，来吃非常期待的 Peter Luger， 很久没来了吧？期待。非常多人在吧台先喝酒，然后也有人在后位。Lazy Sunday mornings, hiding under covers. I don't mind staying in with you. 今天是我们纽约的最后一天了。
然后我们晚上我们是隔一天半夜一点的飞机，所以其实也是今天的时间也没有到太多。然后我们现在要来吃拉面，因为有人特爱吃拉面，都还没来吃。These little songs make me glad to call you mine, and you have got my head in the clouds. All that I need is your body next to me on rainy days. Just need your company, don't need too much. Just your simple love and it's everything. 那我们现在要慢慢的去 Chelsea 那边，我们要去走 High Line。High Line。趁今天天气好，我觉得这边白天来也很棒，然后晚上来也非常赞，因为晚上的时候它有一些路的旁边会有点灯，就很有气氛，所以白天晚上都还蛮值得一来的。我们现在要去 Little Island 了，全新的景点，看起来好漂亮哦。这边有一个艺术装置，大家可以在上面采音符。里面大概就是长这样，很多的这个小岛组成，然后有几个地方是可以走上去，这样看一下不同的景色。走上来最上面，风景非常的好，漂亮的风景。你是要成为漂亮的风景吗？我们现在要离开 Lee Eye 了。要慢慢的回饭店附近。你要买 cereal， 又要买 cereal， 到底没有又吧？我上次已经快吃完了。cereal 到喽 ，cereal 将军。你要买哪一种？这看起来好吃哎 ，raisin。这看起来赞。应该要买这个 granola。那种比较好吃，到底要买多少呢？看不懂，满意了吧？最大的满足。你这很容易被满足。Cereal 就是我的命。好狂。回饭店。啊，回饭店，台北见喽。拜拜。好活泼，好活泼。耶、yeah, ，我们到 JFK 了，然后今天意外的没有什么人呢、欸，人超少，还是这个 terminal 晚上的班机比较少。等一下就要过海关，然后上飞机睡觉。我其实有点累，刚刚 Uber 的那个姐飙车飙到我很晕，所以很想睡觉，耗了精神，走吧。